好，我是宁官，健康好生活有 YouTube 的官方频道喽，大家记得要赶快按订阅哦。先问一下刘医师哦，这个俗话会说吃肉不如吃豆哦，那当然是豆有非常多好处，那特别在台湾吃素的人口也蛮多的，那他们事实上哦，这个蛋白质的来源哦，就非常依赖这个植物性的豆类蛋白质的来源。对，我们讲蛋白质是我们这个3大营养素一个非常重要的哈，如果你缺了蛋白质，事实上我们身体免疫力会弱。甚至说我们这个体力会虚弱，你的荷尔蒙都会出问题哈。我在分享这个食用豆类的好处之前，我先讲一个特别案例哈。其实我们在很多上班族女性都有这个状况，而且如果你的饮食偏差的极端，就会出现大问题哈。那这一个25岁一个 office lady， 她是在一个广告公司负责行销。那他有比较不好的习惯，就是抽烟喝酒。他说压力大，他就会抽烟喝酒。OK， 好，那我们就予以尊重。问题是这样子，他因为饮食非常不规律，他住在外面的套房，然后上班就是很赶，早上就是很简单的一个素食，然后到公司去，中餐也是一般的，就是有时候就跑到外面吃点面条，晚上就什么意大利面。后来有一段时间之后，他就觉得自己手好像比较紧，早上起来会比较僵硬然后觉得全身好酸痛，而且会起一些疹子。到医院去，经过大概这个一系列检查，后来医生给他确诊是叫做类风湿性关节炎。各位知道类风湿性关节来讲，它是一个自体免疫疾病。他被诊断之后呢，他最不能接受就是说，医生开一个叫重大伤病给他。他说我这么年轻怎么变重大伤病？他说原来后来在查资料，原来自体免疫疾病，因为这个免疫不平衡，当我免疫不平衡之后，它产生很多抗体攻击自己的器官，你的器官会这个发炎非常严重，会产生变形哈。那后来这个当然医生用很多的这个类固醇药，还有就是免疫抑制剂调一段时间，甚至还打到生物制剂，他后来才慢慢病情稳定下来。那可是他饮食习惯并没有改变，他有时候还是喝点酒、抽烟。那有一次他去韩国去旅游的时候呢，这个韩国你知道我们都吃很多辛辣的，什么年糕、意大利吃很辣的东西。回到台湾之后，哇，大爆发之后呢更惨。后来到医院之后被医生骂了一顿，说你现在这样子，你这饮食都不知道节制哈。那我们后来研究他的饮食状况是这样，因为他很喜欢吃面食、意大利面等等的。我们帮他做了过敏检测之后，他对麸质非常的过敏严重哈。我都跟他讲说，麸质来讲，确实在国外很重视，我们台湾越来越重视的东西，在小麦制品非常多，所以一般来讲，像意大利面啊、什么蛋饼面、包子皮、水饺皮这种，你有这个麸质，我都跟他讲说。你对豆类没有过敏，你吃点豆类好了。他说吃豆类不是容易放屁，我说不是这样讲，但是因为豆类来讲里面蛋白质非常好，我们就跟他讲了之后呢，我先各位跟大家也分享一下为什么这个豆类好处多哈。那事实上植物蛋白质是非常重要的。我们讲说蛋白质在氨基酸有20种氨基酸，豆类来讲除了一个叫做甲硫氨酸比较缺乏以外，大部分10种氨基酸通通都有而且它里面的这个纤维量非常高。那还有里面还有很好的叶酸，叶酸对于我们这个神经的修复，对于我们细胞的修复很重要另外它脂肪的含量非常低，而且没有什么胆固醇，钠也低，而且钾也高。你光看到这个你就知道对心血管是很好的那而且它的升糖指数是 OK 的，不是非常高。最重要呢，它不含麸质。我刚讲一个重点，我们现在很多人呢吃一些这个面食类这个小麦的制品太多了。有时候会胀气、会发炎。事实上，豆类来讲，它确实它不含麸质，所以没有麸质过敏的问题。可是有人跟我们讲说，可是我们吃的豆浆、吃的豆类还是会比较胀气。那是因为本身我们在豆在这里面发酵，或者说消化我们豆的酵素不是那么好的时候，你确实会容易胀气。但是如果假如你喝的豆浆或吃毛豆或者会稍微胀气，你不是完全不能吃，你把量减少，应该就 OK。那另外来讲，它有含很好的铁的这个来源所以因此来讲，我们从这个年轻的豆叫毛豆，到这个黄豆制品，到豆腐，到年老的豆和黑豆来讲，里面含的这些很多蛋白质、纤维量，还有卵磷脂都非常好。我觉得大家如果在现代饮食上能够把豆类漏到你们料理来讲其实健康是加分非常多的。那其实我们在讲很多的一些现代的毛病无外乎就是跟一些所谓的什么胰岛素阻抗肥胖是有关系。这个如果说有时候我们在身体，我们人如果把这个体重控制正常的话，医生的生意会少1半以上实话真讲我有一个病人是这样，他来找我们是这样，因为我们有一个叫同侪效应，我们有一个叫打呼，打呼也就是说这配偶打呼很吵，但是呢有一个叫呼吸中止症。呼吸中止症如果到中度重度来讲我们为什么在睡眠医学也告诉大家，你一定要治疗，因为这种毛病来讲会增加心脏病、猝死的机会、中风的机会、癌症的机会。那这个先生是这样，因为他的一个好朋友，他们有个打高尔夫球的一个球友嘛那个先生也是身体微胖的体质，因为他在他们有一天他没打球之后呢，知道他中风了，就他去医院看他的时候，他
看他一边安慰他，自己想到自己，因为这个先生来讲是有点肥胖的体质，那脖子短短的哈，这我们在讲就是一个很典型的，一定会打呼、睡眠中止问题。那他到医院检查之后呢，医生也跟他讲说叫重度呼吸综合症。我们在治疗重度呼吸综合症就是一个法宝，叫你戴睡眠呼吸正压仪器，戴了之后，你这个气就会下去了哈。可他很抗拒。可他想到他的好朋友已经中风那个地方，他就觉得他也不想这样过来。他后来找我们，他本来问我们说，有个最好的例子在前面。对，他说刘医生，那我们这样是什么开刀？我说你这种体质开刀来讲，哈，成功率大概不到50%。我觉得你不要去试开刀。那还有什么办法？我说就减重。我跟他讲，你蛋白质尽量以白肉蛋白、鱼肉蛋白，或者这种鸡肉蛋白，或者说我们豆类蛋白啊，豆腐干啊、豆腐这样来取代。哈，那他很喜欢吃毛豆，那就这样多喝水。他配合饮食，然后每天早上去大概做40分钟的快走，他1个月大概第一个月瘦了大概2.5公斤，很开心。到第3个月的时候，瘦了大概5公斤的时候呢，我们再帮他做睡眠检查。他本来是重度呼吸综合症，一定要戴呼吸器，结果已经进步到中度呼吸综合症，就改善一点，进步非常多。他后来努力半年之后呢，体重减了7公斤，减了7公斤，他已经从重度呼吸综合症变成轻度，不用戴呼吸器了。就我们帮他测他血氧浓度都上升了，他自己觉得体力非常好，所以后来我们在给他评估说，你现在开始真的不用戴呼吸器了，很开心。所以我分享的案例给大家就是说，如果各位有这种呼吸这种症，有比较肥胖的体质，你不要以为光说打呼那么简单，没那么简单，你要像刚完前他的朋友中风那就麻烦，所以善用好的食材让自己减重很重要。